三国及南北国时代的对中交流，三国及南北国时代的韩中关系，结合各国的国内的政策和国际形势，了解三国时代和南北国时代与中国王朝的交流。 能说明三国时代和南北国时代对中国文化教育方面的变化。公哦，二零一一年在公州白居时代遗址中发现了一块写有“贞观十九年”的器甲片。贞观是唐太宗时期的年号，贞观十九年是六百四十五年。当时是三国围绕唐朝展开激烈外交战的时期。 埃及领域出土的中国年号器物的存在，能表明三国外交战争激烈时期的一个侧面。今天从汉中关系解读韩国历史的第一章是三国及南北国时代的汉中关系。这一时期相当于中国的南北朝和隋唐时期。我们将从政治和文化两个方面了解高句丽、百济、新罗。 渤海等韩国古代国家和中国主王朝之间展开的汉中交流的多种形式和性质。三国时代对中关系的发展与三国的领土扩展密切相关，是对的。 南北国时代的西罗渤海与中国的文化交流，和三国时代一样，仅限于片面的接受，是错的。三国鼎立与对中交流，三国时代对中关系的性质，三国时代对中交流的两个方面。 南北国时代对唐交流，新罗与唐朝战争及南北国时代的开幕，南北国时代与唐朝的文化交流。四到六世纪的中国是一个分裂的时代，中国南北方的各朝兴衰反复。同时期，韩国有高句丽、百济、新罗在野等多个王朝并立。随着五百六十二年在野兵入新罗进入了三国鼎立时代。 三国为了扩大领土而展开了一进一退的战争，特别是百居和新罗为了确保对中交通路汉江流域而展开了激烈的竞争。他们为了成为三国战争的最终胜者，敏感地应对中国形势的变化，同时积极与中国主王朝进行交流。 当时的三国的对中交流可以从两个方面来了解：第一，政治外交方面，三国对内实行领土扩张政策，在国际上则通过朝贡册封体制与中国保持了友好的关系，试图成为三国领土扩张的最后胜者；第二，中国文化的接受为了在三国竞争中占据优势。 对引进中国文化非常积极。新罗和唐的联军于六百六十年攻灭百济，六百六十八年攻灭高句丽，三国时代就此落下帷幕。唐朝不仅在北百济和高句丽，而且在新罗都分别设置了都督府，表现出了直接控制的野心。 新罗对此不满，与唐朝开战。终于在啊六百七十六年驱逐唐军，统一了三国。六百九十八年，在高句丽故土以高句丽移民大作龙为中心建立了渤海。有趣，新罗和渤海进入了南北分离的南北国时代。新罗和渤海一度与唐朝关系紧张。 但自八世纪来，总体保持和平关系，并积极展开人际交往。南北国时代的对唐文化交流，打破了三国时代单方面接受文化的现象。啊，这张照片是在吐鲁番修草的元宵的大成青轮寺的残片。元宵作为没有流淌经验验的佛教学者，取得了卓越的成就。 尤其大乘七星龙宿不仅影响了东亚的佛教界，也影响了西域地区。因此，南北国时代对唐的文化交流呈现出相互影响的交融面貌。三国积极应对国内外形势，力求在三国竞争中占据优势。最终，新罗和唐联合完成了一统三国。 此后，随着渤海的建立，新罗和渤海在南北并立，开始了南北国时代。八世纪以来，东亚建立了和平的国际形势，新罗和渤海与唐朝开展了活跃的交流。三国时代的对中文化交流具有强烈的单方面接受中国文化的特征。 但到了南北国时代，新罗和渤海的卓越文化成就，逆输出到唐朝。在第二到五科时，我们将从政治、外交、文化方面了解三国时代和南北国时代的对中交流。